要做不做而已啦，就是说真的如果要做的话，可是它可能会起一个示范作用，就全台大家的民怨就是你看桃园都发了，那为什么中央不发呢？你看其他县市也要发，所以此例不可开，中央现在担心的是这个。但是我们不分，我们在那个桃园不分朝野，全部一致支持，大家都觉得应该要做的事情嘛，硬起来把这5000块发下来。这个政治决定，好，大家民众生活现在很苦，但是还好碰到奥运，现在中华队表现都很好。刚才插播一个最新的战报，就是这个天才少年19岁的林昀儒，他闯进了4强赛，直落四的打败了对手，将要对决这个中国大陆的大魔王了。所以说为他集气，他已经创下了继庄娟之后的最好的一个记录，闯到了男单4强赛，这是刚刚最新的战报，说打得也很快。我们在讲说女力崛起的比赛都比得很快，我们男单也不错啊，这个桌球也很强。然后我们来看到下一张图，但是呢大家就希望赶快回到正常的生活嘛，你就打疫苗，刚刚兵哥讲打疫苗是根本。好，现在柯建铭这个民进党的这个大党鞭也跟你讲说说什么？捐赠跟自购的疫苗源源不绝的到来，民众不需要烦恼疫苗的问题。你看，我们这个高端在那边等你了，然后各国捐来了，然后我们买的陆陆续续到了，还源源不绝哦。可是我昨天在选的时候好像不是这样子，原来它有一行小字哦，就说如果你要选高端，当然就去选了。然后刚才我们前面已经讲了，就0.5%，今天涨到了0.9%，0.9%选高端。我昨天在策略我就想说，好了，莫德纳打不到，我选 AZ 也可以好了。结果发现有一行说，抱歉，你要等到前面一轮，大家因为前一波我没有预约，说前三轮都打完之后 AZ 你才有，所以看起来是不够的啊，要不然你怎么样等等等等等。然后侯友宜突然喊话说，我们新北疫苗不够了，8月1号要暂停施打，你不是叫我们要冲接种率，冲接种率我们就不够啦、啊？怎么会？你中央给我们的要不要准一点？真的只有新北的事吗？台北市这边哦，说摊商我们之前不是为了淮南市场，然后我们造册，摊商都要打疫苗，造完册了又打不够，因为没有疫苗了。然后你以为只有台北新北吗？两个就是最爱叫的嘛。好，你看台南市降低大型接种站施打量能，因为中央给不够。苗栗也是这个状况，也降低了这个施打的量能。然后呢，新竹第四轮降载40%，这一些告诉你是什么？就是疫苗不够嘛，你就说告诉我后面挂了很多很多来就是不够。最大最大的问题哦，今天昨天今天开始发酵，9月说要跟人家讲开学，然后说这一周要开始要施打什么国高中的教职员工，然后呢然后就没了，因为喊咖又是疫苗不够，所以回过头来源源不绝的疫苗在哪里啊，兵哥？这个反正老柯每天都在胡说八道，你也不要把他话当真了、啊、台湾就是疫苗短缺嘛，我们已经短缺到要让人家1万2万剂再送给你了，还不短缺啊？如果疫苗不短缺的话，我们的政府干嘛？陈时中干嘛每次宣布说，哎，我们到第四季的时候，希望能够再追加100万莫德纳。如果不短缺，你追加它干嘛？你有毛病吗？明明就是短缺嘛！而且我跟你讲，这个短缺除了国外厂商供货出问题之外，还有一个问题是什么？政府在扣疫苗。嗯。政府一直扣着疫苗啊，我们现在有73万剂的莫德纳 hold 住了，中央就 hold 在那边不打、啊。然后呢，现在 AZ 呢，他也要把它 hold 住了。有没有注意到？他现在政府现在提出来说，哎，现在要把一些 AZ 暂时先 hold 住干什么？要保留给第二剂施打。你见鬼了吗？哎，你现在不是说要先让覆盖率比较高吗？疫苗覆盖率比较好吗？那你又扣住 AZ， 第二剂说要保留给第二剂。AZ 为什么要保留给第二剂、啊、所有的疫苗里头最没道理保留就是 AZ， 为什么？因为 AZ 是全世界公认，你第二剂可以去打 BNT 混打或打莫德纳，变化可以很多的啊。是啊，你他的混打的选择性比较高嘛，所以 AZ 是最不用保留第二剂的。就你现在告诉我说你要保留了，然后甚至连公车司机跟高中老师你都说先 hold 住，那这是真的完全没有疫苗了吗？我看恐怕不是。那是什么？我觉得你在配合高端。哦，我这边先卡一下，卡一下，卡一下啊！大家想有高端有现货，你赶快先吃了吧。我跟大家讲这一天发生什么事了，好不好？自从高端 EUA 通过之后，出现一个很奇怪的现象，就是 AZ 愿意打的人数暴增。对，没错，甚至一天打到高达27万人跑去打 AZ。为什么？大家用脚投票，用手背投票，因为大家都不想打高端嘛。
所以赶快，因为这样等下去可能就真的等到高端了、啊。我自首了，因为我昨天第一次登记，原本如果你说莫德纳跟 A Z 的时候，我那时候就会选莫德纳。是。那昨天下午我第一次登记，我说高端怎么在底下的时候，我很怕莫德纳下选项之后取消，然后 A Z 说锁住，那你就只能选高端了。是啊。我就选 A Z 了。很多人都这样子啊。那可是问题来了，当大家都强打 A Z 的时候，第一个我们 A Z 本来到货量也不够，昨天虽然又到了58.2万。还是不够，那再来第二个问题是，你知道这样会让民进党很没面子啊？为什么没面子？大家一窝蜂过去，本来很嫌弃 AZ， 现在没办法，因为怕打到高端，全部去打 AZ。那请问一下，高端要给谁打？从昨天到今天，刚中午的时候，哇，有一些媒体开始宣称说，哇，好棒棒哦，有43万人要打高端哦。那实际上呢，单选高端的，就是给我高端，其余免谈的人只有73。对，然后我们算出来0.9%，是一趴不到，剩下的我跟你讲，很多是三个都选的 ，A Z 莫德纳，管他你给我什么都好。那有一些是选 A Z 或高端，有一些选莫德纳加高端。那我不排除有一些人搞不好根本不知道自己是怎么按的。哎，对，因为他是先默认三个，他不是说三个空的给你选嘛，他先默认完，那我就按下去，就三个都出来了。是啊，很多人搞不清楚，可能就这样按出来啊。所以现在高端的情况很糗嘛，很糗，所以。大家看到今天早上就出现第一个动作，什么动作呢？蔡英文突然宣布说，我昨天下午就已经预约了高端、嗯、你不觉得很奇怪吗？哎、欸、你是总统，哎、欸、总统预约什么高端？你要打你就打啊。是啊，你干嘛预约？讲的跟真的一样。总统不用，他是造册里面的人，他早就在里面了。是，而且更重要的是什么，你知道他，你想想看，他说他去预约高端，这不是很奇怪的一件事情吗？他如果真的预约了高端，以蔡英文的个性，他去弄蹭那些体育选手的时候，都第一时间就发了。嗯，他昨天下午就预约了高端，他为什么不告诉你？为什么要等到今天早上才讲？催票啊？是怎样？小编下班了，没有办法发，是是这样的意思吗？不然为什么？其实很简单，我告诉你，理由就是因为到昨天下午5点之后，他发觉高端当时有32000人，要打高端，就单选高端。所以很糗，很糗，只要今天早上赶快补发，补发说我已经选了高端了，我总统挂保证，我已经预约高端了。催票，问题是催票还是不理想。催票的结果是今天一天增加了30000多。那这样很难看嘛，所以现在他们使出杀手锏，什么杀手锏呢？我干脆让你 AZ 都没得打。哦，就是说莫德纳，我摆明我就早就说打不到了。现在连 A Z 你要选、啊、哦，你慢慢等。你想选 A Z 对不对？嗯，抱歉办不到，现在只有高端，其余免谈，你就只能选高端，没得选。现在很简单嘛 ，A Z 现在要暂缓施打啦，因为没有啦。对，那莫德纳他要扣在那边不发，那请问一下你要什么选择？啊，你不就剩高端？这样会造成一个什么风潮？你知道，那一些当初复选的人，你们现在有机会了。你中了高端了，恭喜你中奖！真的、啊，不管你是选 AZ 或莫德纳，不是 AZ 或高端，莫德纳或高端，或者三个全部都要了，抱歉，你们会优先施打。对，优先的通知都是高端了、啊，是全部都是高端给你，看你要不要。这个政府正在进行一个阳谋啊，在强迫中奖，硬推销高端呢、啊。然后想办法冲高，哎，到时候如果有个几十万人打，你说哇，那些媒体又开始兴风作浪。你看大家都拥护国产疫苗，一片热烈，大家都爱台湾，有台湾价值啊。那这时候有一些人可能不明就里，就跟着一起打高端了，那他就成功了。嗯，只要人数一多，慢慢他也打，他也打，那我应该可以打吧？啊、然后打了，看起来好像也没怎么样嘛，那就跟着一起去打。这个政府正在进行这个计划，所以呢，不要听柯建铭的，不要听蔡英文的。老实讲，很简单，你政府到现在你要告诉我理由，你凭什么扣住莫德纳？凭什么扣住 AZ？ 你要打第二剂，你现在就给他打、啊，你现在就拿出来给他打，不要扣着，你扣在那边干什么？所以这根本就是政府从头到尾，整个政府在说谎，整个政府在操作帮高端护航，这是一个恶劣到极点、无耻到极点的政府，你们还要相信这种烂政府吗？立刻订阅中天电视，支持监督的力量在中天。中天新闻不会消失，只会更强大。